王力宏、李静蕾去年底爆出离婚后，一连串的内幕风暴震撼演艺圈。事情好不容易停歇了一阵子，没想到近日又有大陆网友爆料，纽约法院上可以查到他们目前的诉讼进度。内容显示，王力宏因被拒绝探视孩子，对李静蕾以不执行法庭法令为由，请求法院对他进行裁决。若法官认可，李静蕾可能面临罚款，甚至是6个月刑期。且整个诉讼案中，李静蕾因没提供任何证据，反而是王力宏方面已经交出11项证据，被网友很酸，他是舆论场上的赢家，法律场上的无作为者。对此，李静蕾也透过律师发表5点声明，他说关于爆料所称的11份资料，内容多是王先生与事实不符的单方说辞，且无证据为作。而自己也已按照法院要求的日期提交了本案的文书证物。此外，他更指控王力宏表面上说愿意承担身为父亲的重责大任，并在经济上尽力提供帮助，结果却在背地里冻结一协议他可动用的账户，甚至连最基本的子女抚养费都迟迟不愿支付，还向纽约法院诉请要由我方负担其律师费用，真的很让人心疼。雷神再次开锤，难道要血流成河了吗？